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继续带来李准基主演的年度高分悬疑剧《恶之花》第3集。上集说到，凌晨3点30分醒来的阿珍遇到了从大雨中归来的阿强，阿强谎称自己睡不着，加班去了，结果发现啤酒喝完了，顺道又去买了一些。阿珍的警察天性对阿强全部失灵，轻易就信了。其实先前阿强大部分时间是在审问波哥。阿强检查波哥手机时，发现对方曾发过一篇帖子，波哥在帖子里谎称自己是个想成为编剧的女高中生，就剧本的事向广大网友提问。他创作的主人公曾在没意识到的情况下参与犯罪，有人因他丧命。现在这名主人公准备进入媒体行业，这段历史要是被人发现，可能会遇到哪些问题？这集说到，波哥在给网友的回复中写道，案件发生时，主人公拍了视频，他是听命于其他人吩咐做事的傀儡。这篇帖子就是在影射他自己。阿强读懂了这篇帖子，怀疑是被波哥拍到了什么要命的证据。在阿强的高压审问下，波哥承认家里的笔记本有他当年拍的重要视频。隔天，阿强偷偷潜入波哥家中，把波哥放在桌上的新衣服扔到地上，开始按照波哥之前教的流程，在笔记本里发现了好多学生时代的视频。波哥拍摄的主角永远都是阿强的姐姐美丽，波哥还和美丽一起到过强霸的工房。另一边，警方发现了天津犯的尸体，而且本案和小红的模仿犯罪还不一样，凶手使用了很多年前连环杀人案中的同款作案道具，作案工具的信息警方从未披露，这说明这次的凶手对多年前那个连环杀人魔非常熟悉。在研究天津饭店里监控拍到的雨衣凶手时，阿珍莫名想到了昨晚穿着雨衣回家的阿强，但他的注意力很快又被拉回了案子本身。很快警方查到天津犯死前曾打电话给波哥，现在波哥手机关机，暂时联系不上。诡异的是，波哥最后发出信息的时间是昨天下午5点，发信人正是天津犯。阿珍和小白首先走访了波哥上班的周刊，从同事那里得知，波哥最近没来上班，有可能是被关在家里了。波哥的厕所年久失修，之前就被关过一次。两人当即决定赶到去波哥家中。阿强这边笔记本里的视频看了一遍，普遍没什么营养，他怀疑波哥还藏有私货。这一查，果然在抽屉里另有发现，这同样是一段来自波哥的拍摄。当时波哥、阿强、美丽3人来到强霸幽暗的工房探险，波哥当时还称呼阿强为小舅子。波哥一人进入工房深处拍摄，随后阿强脸色大变，波哥似乎拍到了很爆炸的视频。这时警方也赶到了波哥家中，他们发现挂在门把上的早餐袋里放了2份早餐，这种早餐每天都会配送1次，这意味着要么波哥2天没回家了，要么波哥在家里待了2天没出门。阿珍让人把门撬开，随后鱼贯而入开始找人，屋内没有人，但阿珍还是发现了问题，一件未拆标的新衣服被扔在地上，笔记本保留使用过的余温，这说明不久前屋内有一个不爱惜主人衣服的人闯入，甚至闯入者都还没离开。警方找了一圈也没找到人，原来阿强竟然凭借过人的身手躲在窗外。都说夫妻是冤家，这时又是阿珍站了出来，逐渐逼近阿强的藏身处，眼看就要被发现，阿强赶紧打电话给阿珍转移注意力，说有一个自称波哥的客人跑到店里，还说和阿珍也认识。阿珍赶紧让阿强把手机给波哥，阿强谎称波哥去车里拿手机暂时不在。阿珍退而求其次，让老公转达波哥，要波哥赶紧前往警署见面。这时楼下一个小孩看到了窗户外的阿强，指着他大喊小偷，屋内的阿珍也听到了，他正要出来查看，阿强赶紧在电话里强调自己生病发烧了，成功引起了阿珍的担心，停下去阳台查看的脚步，再加上小白提醒阿珍破案要紧，最终阿强暂时逃过一劫。接着阿强赶回家中的地下室，没想到波哥竟然偷偷挣脱了束缚，两人大打一架，各有负伤，最终占据上风的阿强放过了波哥。警方正在到处找波哥，阿强让他赶快去警署报道。阿强一点也不担心波哥出卖他，他坦白自己在波哥家中看过那段绝密视频。波哥顿时脸色大变，看起来波哥当年探险强霸的工房时，应该发现了强霸杀人的铁证，至少也是蛛丝马迹，但出于害怕保护美丽，又或者其他原因没有上报，导致强霸继续作案，犯下了更多命案。而这也和波哥发的那篇帖子契合。
那个意外参与犯罪导致他人丧命，准备进入媒体行业的主人公正是波哥自己。波哥也怕阿强公布视频，只好乖乖听话与他合作。这时阿珍因为阿强谎称发烧，有些担心，跑回家探病，在店门口遇到了一个街坊邻居，对方询问阿珍阿强最近出了什么事，工房动不动就关门。阿珍这才知道阿强最近经常没有营业，但他这会还是没有多想，急匆匆回家去看阿强，结果正好撞上阿强开门。阿强和波哥两人带伤，阿强编了一个谎话，说他之前不知道波哥和阿珍认识，波哥总是要以免费写报道来换取阿强的工艺品，两人发生了一点小误会，现在已经解开。阿珍再次上当，将话题转回天津饭的命案。波哥和阿强听说天津饭的死讯，脸色微微一变。之后阿珍将波哥带回警局，警方首先回放了天津饭是死前给波哥的电话留言，留言中天津饭多次提到一个名字阿秀，引起警方注意，怕大家忘了，我再帮大家加强一下记忆，这个阿秀是阿强之前的名字，阿秀就是阿强。警方向波哥追问阿秀的身份，波哥告诉大家，这个阿秀就是连环杀人魔强爸的儿子。父亲死后，阿秀变得非常偏激，谁和他有点恩怨，都会被他报复回来，就像反社会人格障碍。所以村子里都来传阿秀是和杀人魔老爹一起作案杀人。后来阿秀失踪，里长被杀，警方在阿秀书包里找到了凶器，在那之后阿秀遭到了通缉，至今下落不明。当初波哥和强爸一家是邻居，于是他把这对父子的故事写成了报道。至于天津饭，则是在看过波哥写的报道后主动联系了他。天津饭爆料了阿秀在失踪后的3年间和天津饭在同一家中餐馆打过工。此后阿珍和小白去走访了天津饭的妻子饺子。据饺子回忆，每天凌晨都会有骚扰电话打来，老公一直称呼对方为阿秀。接着阿珍又走访了当年天津饭和阿秀打工的中餐馆，她惊讶地发现老公阿强也会做这里的招牌菜锅巴汤，连外形都很像。这时餐馆老板出现，接受了问询。在他的讲述中有一个很诡异的细节，阿秀看到客人摔倒会发笑，阿珍马上想起波哥说的反社会人格障碍。餐馆老板还告诉阿珍，这个阿秀没有身份证，个人信息成谜，后来更是不辞而别。一起打工的天津饭就好多了，不仅攒了1000万，还用这笔钱找老板买了料理配方，开了店。另一边，阿珍的前辈老胡找到了昨晚在雨衣凶手的出租车司机，凶手下车的地方挨着别墅群，似乎来头不小。据司机回忆，这名客人还说过他和父亲从事着一样的职业。这些有限的线索都被记录了下来。紧接着阿珍汇总了情报，开始推理。当年阿秀失踪后，天津饭突然有了1000万。命案发生前，天津饭疑似接到阿秀的恐吓电话，曾表露出极度的恐惧。阿珍推测两人当年大概率存在经济纠纷。就在案件稳步推进的同时，波哥回到公司，他在了解天津饭的案件时有了重大发现。天津饭死于凌晨3点，而这个时间阿强正在地下室审讯他，也就是说阿强并不是凶手。波哥马上跑去找阿强联手破案，一个人搞大新闻，一个人洗清冤屈。波哥在谈话时说到了阿秀这个名字，结果阿强的女儿小夏在家，意外被他听到阿秀这个名字。阿强赶紧把波哥拉到门外，面对波哥的追问，阿强表示里长是他杀的，天津饭则不是。波哥再次提出联手的建议，并让阿强努力回忆当年和谁有仇，会让别人想到伪装成他作案，连天津饭都把凶手误会成了他。阿强被波哥说动，开始了艰难的回忆。画面一转，阿强的假妈妈老白也看到了天津饭的命案，报道中还出现了阿秀这个名字被列为嫌疑犯。他大发雷霆，把阿强来骂了一顿，指责他太冒失，早知道如此，当年就不把他打造成阿强了。与此同时，阿强的假爸爸老辉回到他豪华的家里，推开密室门，进入一个秘密空间，墙上挂着老白、老辉和一个男人的合照。这个男人正是真正的阿强，而他现在就躺在密室里昏迷不醒。本集完，本集悬念满满。雨衣杀手知道当年强爸作案的细节，还和父亲从事同样的工作。本期有一段剧情，雨衣杀手激烈咳嗽，声音是男性，说明凶手不是姐姐美丽。那么还有谁知道当年的案件细节？莫非雨衣杀手就是强爸？他有可能是假死脱身吗？请看下集。关于阿强如何变成阿秀，也有新的信息披露。当年阿秀遭遇车祸，可能被真正的阿强撞到了，
而真阿强车祸昏迷，他父母将儿子的身份给了阿秀。当然，这只是我的猜测，如果你有不同看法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已经迫不及待想追明天的剧情了，咱们明天继续烧脑解谜追大片，拜拜。